Hello， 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孟学，我们又来到位于忠孝东路六段的南港台电中心仓库啦。这次景雅琪建筑师除了会介绍交货台旁机房以及 C 库的建筑特色外，最重要的是让大家知道古迹修复其实是需要非常漫长且细腻的调查，必须发掘各种想象不到的历史痕迹，才能将建筑恢复最初的原貌。是不是很像侦探推理的过程呢？让我们赶快请建筑师分享他在交货台旁机房以及 C 库发现的秘密吧。来，我带你看一下，这里啊是交货台旁机房，在外面看，是一个不起眼的小仓库。这个建筑的立面啊是现代折中主义，所以有线板，然后门框的部分呢也有勾勒一个线板。这一栋是1936年盖的，这里有断掉一条线，旁边的部分是后来才增建的。那这里呢最早是储油库，后来的时候它变成是一个这个消防的机房，消防设备是放在那里。孟学，我带你看这一栋，就是我们刚刚讲到增建的这个部分。黄色的这一个呢是紧急发电机，红色的部分是我们就是消防棒，它这个红色管线是接到后面那个水池。那早期的消防水池呢，它没有这些自动化的这个管线，它就是用手推车的。当时建筑在拆的时候，我们发现了消防车，两台是美国的这消防车，这个是日治时期的消防车。早期的话就是用手推，它就可以及时的到不同的这个建筑物，这是他们早期做消防的一个特色。台电仓库它储放的是全台湾的一些备品，都藏在这个地方，所以它防火其实很重要。那另外这栋房子的特殊性是它有双层屋顶，水泥的平屋顶，往上又有一层斜屋顶。它这个斜屋顶的最外面，它的防水它用的是树皮，那个工法叫做土居器，所以它做两层，又有隔热，大火的时候也不会把上面的这个木头屋顶把它烧掉。这里就是 C 库。哇，好大哦！为什么 C 库跟 1N2 库还有交货台旁机房看起来不太一样？刚刚我们那边看到的是仓库，这里是修理工厂，上面这里有天车，因为它有很多大型的构件需要透过这个天车，然后有两边的这个轨道来做吊运。我们在端点的部分还有一台天车，那就只有一个 H 型钢，它就没有行架的样式。那这个行架呢，我们称作为豪氏的这个行架系统。那当时我们进来的时候啊，我们有发现地上有碎片，就是这个碎片。这是什么？这个是混凝土，然后中间的话是金属网。混凝土的发明是1800年，然后当时的法国在混凝土发明之后，他们发明了很多预铸式板。预铸式板就是板片一片一片，然后中间就是假金属网。后来我仔细一看，我们现在所有的墙面全部都是像这样的一个金属网墙，屋顶板也是这种水泥的这个金属板。当时的这种实验性技术哦，在日本的本岛还不太多哦。我们台电仓库这边的话是首件。哇，没想到建筑师竟然可以在这么平凡无奇的仓库里面发现这么具有历史价值的内容哎。应该需要花很多时间考究吧？一个调查研究的案子啊，大概是在7-8个月到一年的时间。事实上，考究不会停止，因为我们持续都还在有一些新的发现。期待南港台电仓库可以结合新的技术，重生新的样貌。很快就会实现了，现在在规划设计中。修复古迹如果没有建筑师细腻且漫长的调查研究，就不会知道交货台旁机房有预防火灾的设计，也不会知道南港台电仓库的 C 库竟然是欧洲当时新潮的建筑技术，更无法在修复上保存过去最真实的样貌，让建筑师将这些特色结合新的设计，让我们更理解过去的南港台电仓库，同时带来更好的设计与使用的空间。这就是古迹修复的使命与责任。